教佛教是佛陀的教育，是佛陀对九法界众生至善圆满的教育。教育内涵包括了无尽无边的事理，比现代大学里面的课程内容还要多。时间上，他讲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；空间上，他讲我哋眼前嘅生活，一直推演到无尽嘅世界。所以，佢系教学，系教育，唔系宗教。佢系智慧，是智慧、觉悟、宇宙人生嘅教育。一切经典是佛证得的，是佛证得诸法实相，用言语流露出来的。众生的言语是由情声内生出来的，是由分别心生出来的。世间一切典籍都是由情识中生出来的。如果以自学方法研究佛经，永远都得不到利益。所以研究佛法，要以无分别智去研究。佛法的纲领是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自净其意，是诸佛教。前两句是世间法，是世间法，后两句是出世间法。心里没有坏的念头，只能说是善。心中没有念头，意才是净。净是一切无着，心中不动念头，就生智慧。佛开示我们不要着言语文字相，听而无听，无听而听，说而无说，无说而说。佛说法四十九年，佛经传入中国的尚不及梵文梵典之一半，卷至卷跌毫梵。佛自己讲，没有讲过一个字。经云，净云。意正光明者，所行无染着，就是这个意思。佛告诉我们宇宙人生的真相，我们的生命，我们的生命不是这一生，不是这一生，不是这一世，不是这一世，而是生生世世继续不断。这就是所谓的轮回。轮回是宇宙之间事实的真相，因为这些不是我们肉眼所能够见得到的。所以很多很多人对这个问题存有怀疑，存有怀疑是绝对决定正确的。儒与佛都主张存疑，所以小疑就有小悟，大疑就有大悟，就有大悟。但是不能够否定事实的真相，因为你没有见到，你也不能够肯定。肯定与否定都是武断，都是不正确的见解。必须要将事情搞清楚，真正搞清楚，搞明白了，他有，我们相信他没有，或者相信他没有，这样才是正确的。这样呢，是求学问应当有的态度。这个事实真相必须在深深的禅定当中可以见得到。不仅仅是佛，因此不单止是佛，许许多多宗教之中，在很多宗教之中，印度的宗教，因为印度的宗教，像印度教，例如印度教、婆罗门教、瑜伽师论，他们都修禅定，往往都有很高的禅定功夫。在我们中国儒家亦修定，道家亦修定。所以这些事实真相不仅仅是佛说，单单是佛讲的，在他们有时候也亲眼见到，亲眼见到，清清楚楚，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。六道轮回，所以六道轮回之说，在释迦牟尼佛还未出现在这个世间之前，印度宗教之中就非常流行。所以这个是一个事实。我们知道，我们一定要知道，因果是通三世，就是有过去世，有现在世，有现在世，
有名佛性。因此，我哋唔单单起心动念，一切做作，要为社会负责任，要为历史负责任，更应该为自己来生负责任。明白呢一个事实，明白呢一个道理，我哋起心动念，言语造作，自然就谨慎，就要谨慎。呢个系佛教俾我哋修富贵、求长寿嘅最正确嘅理念啦。我哋细心去思维，去体会，觉得佢所讲嘅有道理，我哋就应该认真咁努力实行。好处、利益、好处，决定系自己所得到嘅。一切种子就是究竟圆满的智慧，无所不知、无所不能的智慧。佛说此智慧是真的，而且是一切众生本来具足的，不是从外求得来的。过去无始，未来无终，现前的世界，他方无量无边的星球刹土，无一不清楚。佛说一切众生智慧德能本来如是，但是目前我们的能力智慧都丧失了。佛又说，佛又讲，丧失并非真的失去，而是暂时的迷失。因为智慧是自己本来有的，当然可以恢复。其迷失的原因，《华严经》云：但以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，就是因为有妄想、有执着、有执着。执着是烦恼障，妄想是所知障。这个是佛说的两大障碍，障碍了我们的智慧本能。乜嘢叫做皈依呢？皈是回头，依是依靠。我哋从久远劫以来，在六道里边流转轮回，实在是无依无靠，咁系非常可怜嘅。佛者觉也，佛就系觉悟嘅意思。从现在起，我哋要觉而不迷，无论对人、对人、对事、对事、对物，一定要觉悟，觉悟绝不能迷惑。觉而不迷，只系真正的皈依。法者正，法者正也。法就是在正知正见。对于宇宙人生的睇法、想法，完全与事实相符合，就是正确的思想、正确的见解。在佛经里边称为正知正见，或者是知佛之佛见。僧者正者正也，六根清净，六根清净，一尘不染。凡夫根尘相接，相接都会被外境污染，都会被外境污染。接触到顺自己意思，接触到顺自己意思嘅，就起咗贪心。贪就是染污，贪就系污染。不顺自己意思嘅，就起咗嗔恚心，被嗔恚污染。佛告诉我们，佛讲俾我哋听，自性本来系清净嘅，没有染污，无染污。我们要从我哋要从一切染污回过头来，以自己的清净心，以自己嘅清净心。咁即系皈依僧，三皈依总结起来说，皈依法就是觉而不迷，皈依法就是正而不邪，皈依僧就是正而不染。一切众生经无始劫以来，不知道自己在哪里。佛在大经中常讲，心是自己。禅宗说的父母未生前的本来面目，就是自己。就是自己。楞严经讲的涅槃妙心，也是指的这个。
不了解，了解万物皆是自己，于是就失去本来一体的真心，真心而执心外有实法，乃为尘埃之友。如果能够找到这个心之后，从此即得到大自在，一切苦厄远离，咁就是佛法最大的受用。众生为了仍为心在身内，不知道自己真心实在的状况，更不知道山河大地以及万事万物是自己心中所现的现象，是自己造作出来的。失去了物我一体本有的真心，它的害处就是自己的身心为境界所转。境界所转，见性就是自己，见性就是自己，见性就是真心，就是真心。六根接触六尘，接触六尘，随境流转，随境流转，而不知，而不知，都是唯心所变，心所变。如果真见了性，真见了性，对大对小，对小对善对恶，对恶都没有执着，只要有分别心，就不自在了。不打万法为心，于是会有心物之分。非为物，非为物，不随心转，而心而心被物碍，被物碍。譬如话发梦，譬如做梦，所现嘅所现的善恶境界，都是自己梦中变现，唔系外来，不是外来的。我哋人生，我们人生，亦如同在大梦之中，只系我哋，只是我们不醒而已。永嘉大师说：绝后空空落大千，这是正道系正道以后嘅说话。佛经是弟子们与佛灭后结集的，当时并没有录音机，其所记录的经典在凡夫眼光里看来未必可靠，因此后世对于现存之大藏经不无怀疑之处。此件事可以不必怀疑，因为阿难的毅力最强，一入耳根永世不忘，有此本领，只敢担当才敢担当这项重大的任务。当结集时，当结集时，有五百位已证果的阿罗汉听阿难身作演说。听阿难演说，如果发现阿难所说，如果发现阿难所讲的与佛说不符合，有一个人提出异议，就不能通过。采取这样严谨的态度，所通过的经文应该是可以相信的。佛在经典中说得很清楚，迷了就有十法界，十法界中除了佛菩萨之外，其余都在迷惑中。不过迷有轻重，有轻重，迷执之过失了解之后，了解之后就知道点解要学佛。有人说，有人话我心眼好就得啦，何必学佛？必学佛呢？又说，又话个个宗教都系好嘅，都是劝人为善为善嘅，信什么教都可以，教都可以，只要有一个精神寄托就行了。寄托就得啦。这些都是最大的错误，都系最大嘅错误。不但害了自己，不但害咗自己，而且仲害咗别人。因为不学佛，因为不学佛，永远没有得到嘅机缘，永远沉沦喺生死苦海。如果深入经论，只知道佛法除了世间人天成之外，还有超凡入圣的出世大法，以求究竟解脱，顿超成佛。千言万语，总归一句是：是看破、放下、放下。此四个字做起来做起来不容易，但有一方便法，即是布施。布施即舍离生死轮转，每人都愿了生死，而每人都捉到紧的，牢牢的。咁系执着，这是执着，不肯放下，与佛法背道而驰。
不但身外之物要全部布施，连身体亦要布施给众生。大乘佛法是即世间而离世间，正放下的时候，亦系正提起的时候。把身体留在世间，将身体留在世间，为一切众生服务，以五欲六尘作佛事，我见冇咗啦，哪里还有疲厌？哪一个受苦呢？身都放下，身都放下了，何况身外之物？佛法说法喜充满，即系自在之意。所作一半，不受后有，今生就能做到。做到。世道虽美，佛法不振，我们没有能力扭转目前的环境，只有先保持自身之清白，先求自度，先求自度，等待时节因缘成熟，时节因缘成熟，再执着行事，再斟酌行事，不可勉强，千万不可勉强。同时先求自度，先求自度，会讲经说法，无济于事，无济于事，必须要求正，必须要求正。善财童子五十三餐，五十三餐，每一位善知识，每一位善知识，都是先求自己成就，而后以后度众生。外面顺逆境界都是增上缘，纵然遇到逆境，亦系佛陀菩萨来测验我哋嘅。如果没有这种境界，如何能成就成就？世人拜佛，其目的不过求名利，求名利，求福位。但行之数年，但行之数年毫无效果，反而境遇越见。便以为佛菩萨不灵，乃灰心放弃学佛之愿。这是最可怜悯之人，最可怜悯之人。要知道，要知道佛寺门中有求必应，了生死是世间最大的事情，我们尚可求而得之，更何况何况其他呢？果能发大心，与佛菩萨之心缘相合，自然蒙佛加庇，有愿必成。经的用途是为了验证自己的知见与佛的知见是否相符。五祖以前以《楞伽经》作印证，五祖以后以《金刚经》作印证。在行的阶段，学人可以用之，初学的人只能以《佛经》当作一面镜子用，修正自己的毛病。三宝以法宝为中心，宝为中心，僧虽然为人天师，但佛说依法不依人，依经舆论修正自己的知见，依戒律修正自己的行持。佛门中有求必应，如果求不到是有业障，必须忏悔业障，念佛一声能灭八十亿劫生死重罪，必须信真愿切，都摄六根，净念相继才成。功夫成片，一定能大业往生。至少要愿力超过业力，超过业力，要能超过，就是成愿在来，生死自在，有一丝毫关爱，有一丝毫关爱，就做不到了。今生富贵人是前生修来的，如果今生不乐善好施，福报享尽，来生就要受苦了。穷人穷人造业机会少，富贵人造业机会多。富人天天吃馆子，富贵人日日上餐馆，徒享受，杀生必多。
因此所以富贵人死后富人死后堕落三恶的机会也多，修复的时候如果全心贪图福报就不清净，结果只能得人天福报，那种修复为之三世愿。例如前生修人天福报，天福报今生享受人天福报，天福报福报享尽到第三世必受福报。所以修福报要回向作为生西方极乐世界的资粮，不要求人天福报，不求人天福报。法门本来没有高下，本来无分化，佛法也没有深浅，亦无深浅，是众生分别心上分别心上加以区别。法运有正法时期、有正法时期、相法时期、相法时期、末法时期、灭法时期，也如人生之有生老病死。这佛法咁佛法起先也是生灭法，其实佛法本身并无生灭盛衰。佛说法运之次第，不过随顺众生，顺众生而言。正法之中也有末法，正法中也有末法。在世位佛说法之后，有三分之一的人亲自见到佛陀，有三分之一的人亲自见到佛陀，有三分之一的人只闻佛名而未见佛，另有三分之一的人既未见佛亦未闻佛名，是在正法之中亦有末法，也有末法。今日今日是末法时期，如果能知恳切依教奉行超凡入圣同证菩提，则今日仍在正法时期。参禅完全靠自力，不开悟就没有成就，一生不开悟的非常多。悟是理上悟，是理上悟了之后还要修，还要修，理可顿悟，理可顿悟，是需去渐修。修是修无始以来的烦恼和习气与杂气了。念佛则不同，念佛就不同了。念佛念佛可以带业往生，是方便中的方便。佛说正法时期戒律成就，相法时期禅定成就，末法时期念佛成就。现值末法，现值末法以念佛法门最为契机。要因为如果违反佛之训示，恐怕是徒劳无功。每个人都有一个过去，每人都有一个过去，东奔西 走，过了数十 年，回想一下，恍然如梦。现在的事事物物，事事物物似乎是真有的，但这些事事物物最终会变坏，也是无常的，而且刹那发生变化，瞬如电光，瞬如电光，一闪即灭，一闪即灭。未来的境界，未来的境界想象是感受前程，似乎能得到实际的东西，实际的东西。然而但是犹如烟云捉摸不定，所以起先论上说，应观过去所念诸法仿佛如如梦，应观现在所念诸法犹如电光，应观未来所念诸法犹如浮云忽而起。皆由贪嗔痴而来，皆由贪嗔痴而来。不离贪嗔痴，圣道上无分。贪分为五类：一、
一内贪，对于自己身体起种种欲望，希望身体健康长寿，精神饱满，对身体过分爱惜，不知身是一部机器，一部机器如果舍不得用，舍不得用，养尊处优，过了几年，过若干年仍然会坏，必须使其发挥最高的效能，作为我修道的工具，方有成就。二以淫欲。经中列为根本大之一，想了生死，成无上道，必须断淫欲。如不断，修得再好，修得再好，只能生六欲天之他化自在天，仍在轮回，仍在轮回。三，境界境界欲，追求精神物质上的享受。四，对五欲六尘的贪爱。六根贪六尘。吃食讲究色香味等等。五身见我执，以上五种哪一种都唔容易断嘅，不断即不能离开欲界。如果能少欲知足，身心即能自在，自在人都人到无求，品高自高。家庭眷属之相聚都是因，都是恩缘，有恩有怨，有怨有讨债，有还债。如果看清楚这一点，要以全力尽到责任，一切看淡，不为境界所转。家庭为烦恼的根本，菩萨大愿为使众生免除生难，离开三界六道，特事出家身，以特事出家身以求解脱。出家如果仅出妻子、出妻子儿女、田宅之家，无法了切生死的，要出烦恼之家，也就是三界六道及无名之家，无名之家才算真正出家。出家要把世间之乐，也就是五欲六尘放下；出世间的涅槃也要放下。大乘佛法，大乘佛法是不住生死，不住涅槃。世间人没有一个不想求富贵，无论是过去的人，或是现代的人，中国人、外国人，心里面所求的总是富贵、长寿。但是他不晓得怎么求法。明白点样求佛在经典里面告诉我们，富贵、长寿是属于果报，有果一定有因，不从因上修。哪里会得到果报呢？财富是果报，财富是财布施的果报，是财布施的果报。今生得大富，今生得大富之人，是他前生多修财布施所得来的果报。今生聪明智慧，今生聪明智慧，是聪明智慧，是前生修法布施所获得的果报。今生健康长寿，是过去生中修的无畏布施的果报。浑浑噩噩，不知不觉，迷惑颠倒，醉生梦死。父母未生前在何处，将来到何处，从未想过，也不去想。想到的是如何赚钱、升官发财、争名夺利、成家立业。为此短短数十年的生命，劳碌奔波，造诸重恶，造诸重恶。这种种作为，此种种作为，都是倾向于趋向于烦恼的道路。唯有一条，唯有一条安乐的道路，就是菩提之路。此是正路。正路是心地清净，一尘不染，不着相。
此康庄大道，无尽的智慧，无尽的福德，都在其中。可惜世人愚昧无知，不闻佛法，呢个系一条无得救之机遇，实在系冤枉极啊！世法居世法污染，西法经中常用莲花作比喻，莲花出污泥而不染，莲花出污泥而不染。污泥代表五欲六尘，代表五欲六尘。清水清水代表佛法，莲花超越水面，不染污泥，不染也不沾水。沾水世出世间，出世间均超越。如果超出世间，而逗留在出世间，亦是有着。必须连佛菩萨的出世间都要舍。如果自己觉得我现在是菩萨，仍然住在知正觉世间，佛菩萨游戏人间，利乐一切众生，我们何尝不能做呢？世界上善人少，现在这个世界上善人少，依照佛法就可鉴别。依照佛法，佛法中善恶有一定的标准。以十善业道为例，以十善业道为例，不偷盗，不杀生，不偷盗，不妄语，不邪淫，不两舌，不妄语，不恶口，不良舌，不欺语，不恶口，不贪语，不嗔，不贪，不吃，不嗔，就是十善，就是十善，能做到的，能够做到的。就是善人。世界上能做到的人，世界上能够做到的人多少？究竟是少数。可见这个世界，可见这个世界是五浊恶世，犹如火宅。金刚经只说一个布施，布施布施就是舍，即系舍，把得的心舍掉，舍弃，舍掉之后才能恢复本来面目。本来面目，布施布施系一切佛法的总纲，一切佛菩萨的正定行。古德说，五欲六尘舍不掉，舍弃就离不开欲界，当然不能生色界天，因为色界天没有五欲六尘。不舍掉世间法，就不能得到佛法。到最高的境界，连佛也要舍掉。圆满菩提，归无所得。行与解相辅相成，必须行解相应。舍之一字，万不可堪其。八万四千法门，就是叫人放下。如果能看得破，放得下。佛也无话可说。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，无人现在正在梦中。醒觉过来，方知世事如幻。空花佛事，水月道场，连佛法都连佛法都是假，何况系世间一切有为法呢？经论中说的清清楚楚，我们天天研究，可是但系仲系做罪业，起烦恼。原因就系冇进入佛菩萨嘅境界，所以只得唔到受用。佛法系断烦恼嘅。如果学佛而仍然有烦恼，是与佛法背道而驰。无漏的是
有漏的是有漏的是福德，可以断烦恼，可以断烦恼，了生死，了生死，出三界，出三界，正大菩提果正大菩提果的是无漏的，功德从般若智慧中来，功德从般若智慧中来，福德可以给人，可以给人，功德不能给，功德不能够给人，就像财物可以赠送他人，聪明聪明智慧就无法赠送他人，功德是自己专有的。佛法所诠释的是人生宇宙的万事万法，只要念任何一法都能证大菩提。楞严经二十五圆通不过是宇宙人生一切法门一切法门中之代表，心罗万象，真罗万象，无量无边，哪一个法门都能入道。凡是因缘所生法，都没有自性，自性，所以经云：一切诸法无所有。有智慧的 人听到说房子是各种材料集合而成，只有房屋之名，只有房子之名，并无实有其体，并无实有其体，是空的，原是空，就觉悟了，他立刻就觉悟。但是愚痴人，但是愚痴之人听了不会相信，等房屋真正毁灭了，真毁灭了，明白房他才晓得房子是空的，是无常 是无常的。我们的身体是四大假合之身，四大假合之身，也是空的。明白了这个道理，明白了这个道理，自然就不执着，就不执着，身心就快乐，身心就快乐。形容一切万法，形容一切万法如幻如现，如水中月，如水中月，常作常作如是观。境界现前，即不为境界所转。镜子现得像，一面镜镜子一点都不沾染，镜一啲都唔沾染，好像恶相全有，相全有，无论好与恶都照上去，而镜子毫无染着，沾染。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我们的真心就好比一面镜子，好境界现前，好境界也不要生欢喜心，照到污染物，照到污染物，也不要做厌恶想。凡是叫我们动念头的，凡是叫我们动念头的，都是迷情，都是迷情。一动感情就迷，就迷。什么境界现前，乜嘢境界现前，都要如如不动。古德常说，古德常八风吹不动，八风吹不动。八风是八风就系衰衰毁誉，清冲击苦乐。自己的清净本来不动，迷情是虚妄，本性什么别都冇。所谓本来无一物，而其体能现万法，灵心不昧，因此不是一个断灭的空相。空相性具万德，性具万德，德能无量无边，作用上能现万法。随缘不变，不变是本性，不变是本性，即虽处所缘，即虽足所缘而现万有，然其本体不变，但其本体不变。随缘不变是佛菩萨的境界，菩萨的大成人修行的境界，修行随一切缘，随一切缘，心中如如不动，心不随着转，随着转，有随缘动作，有随缘动作，而本性本性不变之意。真如者，真如者，其体虽为不变。但足然处缘则生万有，所以故曰随缘不变，不变不随缘，不变不随缘，这是二乘人之境界，人之境界，不度众生，众生但求自度，自度随缘随变，随变六道凡夫之境界，随外面境界，而内心即随之起变化。
道有六，根本烦恼有六，贪嗔痴慢慢疑恶见。第一个是贪，贪是根本烦恼中最重者，于一切顺境上发生的贪着心为苦的根本。贪能破戒，嗔能破定，痴能破慧。如有贪嗔痴，就无法修戒定慧。大小乘都离不了三无漏学。贪是三界果报之业因，贪着就是放不下，放不下，其业用是生无量无边的苦。边个苦？贪是烦恼之本。三毒如果不去掉，所学的所学的都落空。虽然做善事，做善都是有漏法，都系有漏法。来生在六道中享福，六道中享福。如果只知培福，而不知持五戒清净，将来可能堕入畜生。及轨道中享福，这是要特别注意的。一切事物莫非因缘和合所现的假象，缘聚则生，缘散则灭，不必等待其散灭才晓得。轮回是果报，轮回是果报，果不能消，必须找到它的因，懂得因缘，了生死，出轮回，就轻而易举了。轮回的因是取相，是执着，愚痴的人争名夺利，结果是一场空，反而做咗无边的罪业。所以讲，轮回是自己做出来的。一切法有种种不同的相，太繁杂了。因复杂，缘也复杂，缘的相所现的相更是复杂。一生不知道造了多少妄念，几多妄念，每一个妄念，每一个妄念就有一个种子，就有一个种子，自己不觉得，自己不觉得，这个种子就是业因，就是业因。遇到缘，遇到缘就现出就现出外面的种种果报了。今生今生取世，不必怨天尤人，无论善恶境界，都要取之泰然。随缘了旧业，切莫造新殃，将心平静落嚟，心无杂念。六祖讲，六祖说，不思善，不思恶，正缘莫是，哪个是名上座，名上座本来面目？善念、恶念都是染，都系染。明白明白呢个道理，在日用平常之中。不值得操心的地方就不用操心，无论什么境界现前都要保持心里的清净。佛法就是在求清净心，凡凡夫不了解空相，以为打个妄念没关系，其实关系就大了。释掉妄念很难，与其阿赖耶识中种其他的种子，就不如种念佛的种子了。凡夫执有，凡夫执有错了，错了。二乘之空，二乘执空，有体无用，也错了。不执空，也不执有，又错了。恐怕找到了无想定的路子，必须照《金刚经》上所说的，修一切善，离一切相，离一切相，就啱啦，就对了。一切皆以心为自性，心境一如真如本性，是体是体现的五欲六尘，五欲六尘是相，体离不了相，离不了相，相也离不了体，相是影相，知其为相而不执着，即不起作用，而且还可以可以利用它。到了心为自性的程度，自性的程度已经是已经明心见性，见性了。成佛成佛不怪恢复本来面目，圆满菩提归无所得，必须以无所得为方便。如有所得，必有所失，患得患失，心理负担太重了。
身体刹那变老，不能永远都十八岁。保持十八岁，生下来生落嚟就系往坟墓中走，无片刻停。身体尚且保不住，身体保不住，何况系身外之物呢？有相，例如说茶杯，大家听到心里边就有个茶杯嘅印象啦。眼前的境界是自己心里边变现出来。如果自己做得了主，自己作得了主，就可变现出一切，全是好的境界。自己心中没有，自己心中无种子，哪里会变得出来？又点会变得出来？明白这个道理，明白呢个道理，心就平。看到恶，见到恶人，亦系心里边变现出来嘅。学佛之后，学佛之后，才知道心即境。境即心，最紧要嘅系转自己心里边嘅境界。心里的境界，心染污咗，想揾净土，边度会揾得到呢？哪里能找得到呢？念佛不明白佛法的道理，道理用分别心、分别心染污心念佛，心念佛不能往生。往生是因为心与净土不能相应的缘故，不能相应的缘故。有大智慧，智能有断德，断德断就是解脱。就是、解脱一切法的真相是空寂的，形形色色，形形色色，如幻如影，如梦 如化。想得到一点东西，想得到一点东西都不可能。所以，所以《心经》说：“无智亦无德。”学佛人必须要深入此道理，要深入其中奥义。佛法是对待的，因为有烦恼才建立菩提。众生有错误的观念，佛才说正知正见。假如没有烦恼，菩提也是多余的。到了无所得，心里才是真正清净。世间人前世行善，乃闻得阿弥陀佛号，是多生多劫来的善根。目前人类有40亿，有多少人能够闻到佛法？闻法之中，又有多少人能闻到净土法门？其有能闻，而闻后能起修的，更是少之又少。少之又少。我们今天能够有机缘，我们今天能够有机缘闻到净土法门，闻而起修，闻而起修，应当为自己心自庆幸。人生难得，人生难得已得，佛法难闻今已闻。若然不与今生度脱此身，度脱此身，更待何时？更待何时？学小乘也要先做到无我，谈何容易？如果想成佛，就要经过三大阿僧祇劫。假设佛不说净土法门，我们对于佛法只有徒生仰慕之心，不过种种善根而已，很难达到究竟的目的。佛大慈悲，开示净土法门，可以代业往生。当生就能成就，但不可误解，以为造业之人念佛都可以往生。祖师说：“随缘修旧业，
切莫走造新殃，是指学佛之后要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不可再造新业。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平常只以阿弥陀佛一句名号念在心中，无论遇到什么境界现前，即以一句圣号对付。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一切不要思量，牢牢实实守着一句阿弥陀佛名号。此一句圣号与一切法均不相应，自然与六道都不相应，因此可脱离六道，超出轮回。境界现前，若取相，若着相，即系心不清净。心不清净，心不清净，静落下来，佛无法与我哋感应道交。十方诸佛对修道人无不加批，净土宗称为净土宗称为二力法门。修净土，如果能如获佛话，佛即能加批。福祸之后到了极乐世界，是生在凡圣同居土。其他的法门是先解后行，而净土可以先行后解。一句阿弥陀佛，该罗八教，如果能够一切放下，可以不要言教，否则必须读大经大论。我们学佛若干年，照理又话，现在用功应当可以上路，上路十方诸佛一定能加批。欲想成就，每做一件事，先想想佛肯做呢件事。我肯做这件事吗？佛若然唔肯做，我如果不肯做，我就唔做。我就不做。父母恩，若报父母恩，也得要先往生极乐世界。到那个时候，就有天眼通，可以看到过去父母现在在哪一道中，再去救度他们。不生极乐世界没有办法。往生极乐世界之后，他的地位可以跟大菩萨相比，一刹那情游行无量世界。所以现在要死心塌地的老实念佛，不但世不但誓愿要放下，佛法的缘佛法的缘也要放下，其他的经典其他的经典不要念，要专修净土，要专修净土。历代祖师都如此说，都系咁讲嘅。宾主要分清，念佛是主行。天台宗讲止观，天台宗讲止观，念佛一心不乱，就是止。如何能止呢？一声佛号，六根感觉与平时一样。学佛的不是木头死人，六根齐用，活活泼泼，心念连续起来，六根的感觉超过常人。心中念佛，心中念越好，越慢越好。如念到一句佛号，历历分明，心中平静极了。遇到这种情形，应该保持心中一点妄想都没有，定在那里，咁这就是最好的境界。念而无念，念而无念，而念无念，无妄想，无妄想，自己日常工作仍然照做，而阿弥陀佛常在心中。
中重在身口意，三密相应，意密意密便是作观。要是只会念咒而不作观，只能得到小小的益处，了生死见本性，仲嚟得好，还远得很。念佛也是一样，念佛亦系一样，讲求上品上生，要靠上品上心，必须对于第一疑心不惊动。花开见佛，悟无生。一到咗极乐世界，即见到阿弥陀佛，就系原初住菩萨。若非上品生，在中下品，要喺莲花中修好长久嘅时间。我们应该争一口气，一口气必须力争上游，求生上品。求不到还落个中品，否则只有仗弥陀之力免入轮回，亦还算好。但是升到净土之后，净土后仍需勤修，历经成劫才能花开见佛。时间太长了，平时修行要是只修般若，成功建立少有未缘，落于偏空而不自知。要是只修念佛，若但修念佛，不但生品不高，假如没有理想，必住六尘，心缘沉静，焉能一心？所以，因此必须理想与求生合而修之。念佛是生心，理想是蒙住，心中空空洞洞。却提起一句佛号，正是《金刚经》上讲的“应生无所住心”。应生无所住心。佛是无缘大慈，同体大悲。随众生心众所质量，应所众生有感，众生有感佛即有应。诸佛出世，诸佛出世净业所成。佛不论在哪一道出现，都是他的自受用。佛菩萨到了地狱，佛菩萨到他的境界也是清凉自在，因为他的心清净。清净我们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个人的境界不一样，一样心清净的程度就不同，心量广大的莲花就大了。个人修正不同，他人无法代替。如果能够代替，十方诸佛大慈大悲，早就帮我哋嘅忙，超出三界。佛菩萨只能够作真上缘，如果真正想去，就要修正业，就要修净业。但净业，但净业不是善业，善业是生善道，得人天福报。应该要照《金刚经》上所说的。修一切善，离一切想，牺牲自己，成就他人，就对了。